咱们倒入已经调好的胶水，必须是稠胶水，然后把压支杆扣起来，推动两边调胶扣来调节这个我们想要的胶的厚薄。调完之后，我们空转大滚，大滚上带一瓶胶，然后用手在大滚上划一道，来观看这个胶水是否合适。然后合适之后，咱们开始上纸。然后我们的纸头一定要跟这个分纸器的头部平齐，来作为这个计米器的开始。然后把计米器归零。